到永生县，刚找到这么好的量身定做的露营地啊，接着又是狂风暴雨啊，在这里，不过也是一觉睡到公鸡窝汪汪乱叫啊，亲爱的朋友们，嘿嘿嘿，遮风挡雨还是挺不错的啊。昨天我听当地人说，这边是2100多的海拔，丽江嘛是2200、2300的海拔市区嘛，所以说这里感觉比丽江还冷啊。哎呀，废话不多说，文化人啊，起来搞混货，美食享受了。哎呀，要坐个楼梯，这上下有点不方便呀。哟，嘿，这个地上都已经下的稀里哗啦的，都已经成河了，泥牛成河。呵呵，这个是永盛当地的大哥，哎，搞的这个当地的特色，像烧饼一样的，里面有这个。这是什么？红砂糖啊，豆沙包一样的，但是它不是烧饼。后边的面，昨天在山上采蘑菇吃，刚好早上下雨啊，睡到现在晚上5、6点了，太阳也转晴了，落山了。有网友朋友说，我那个红色的野山菌怎么被风吹歪了？就是长起来不是很正，吹歪掉了啥的。它不就是奇形怪状嘛，是吧？长得各种各样的，这个很面了，它不像千层酥，就像面粉一样，每个地方都有每个地方特色，但是来永盛这么久，也不知道永盛当地有没有什么特色一点的农产品。然后满地看到是玉米，就是梨子，没有特色的。那红的野山菌吃着还没事儿，有朋友担心，哪天又上山去采点，这次采就要把根给它挖起来，是吧？有的朋友还不是观察仔细，说这么根怎么挖不起来啥的，是吧？根挖起来它就下次不长了，留点根在下面，它还继续长，对不对？就这个味儿。刹车皮、踏板都到货了，还其他配件没到货，就是这样。这个就破掉了，其实是经常摔跤摔坏的，我感觉。但是这个下不掉，这个要很窄的那个扳手，推到线重新搞。要梨子再吃包谷看啊！要梨子吃包谷看。哎呀，阿姨，你送这个梨子过来。我们今天又过来了。我欢迎你们来。欢迎我们来啊！欢迎你们。今天过来不买菜，也不买水果，好，也不买这个玉米。你要买啥来？要找你这个，就是找你做客。找我做客。做客吃你家玉米嘛，免费吃嘛。免费吃，免费吃。免费吃。可以，免费吃。你家玉米是什么品种呀？这么甜的？网络一次糯的一种。谢谢啊。不用谢。阿姨，我还是你亲戚啊。你是我亲戚啊？
你是河南？我跟你女儿是同事，啊，你女儿姓杨是不是？是对吧？是，同事我连你认识啊？认识。你女儿是不是出嫁在河南？是，是啊。河南郑州。那你云南去河南这么远？我去了好几次嘞。你去了好几次啊？啊，我给他带孩子，我去了2年半。这样子啊？那他们每年过年过来吗？过来，他们都要回家。那你这属于远嫁哦，女儿远嫁哦。女儿是在那里考启学，初次那里读书了，他们2个都是大学生。哦，在河南读书。啊，在焦作。刚我录个视频。没事儿。录视频没事儿。你大叔。哎，你好。哎，烤玉米啊？烤玉米啊。我们来2个吧。好。 8个熟，2个熟，不要拿2个。烧这2个啊。今天没什么菜吧？呀，好菜多得很。这样子，我还是买点菜。好。我就喜欢吃这个火筒菜。你可以领吧。好吧。好。刚好喜欢吃辣椒，我也搞点辣椒。哎，多弄一点，然后再弄一把。啊，还是火筒菜。行，我就吃这玉米。阿姨割的这个，这是梨子还是苹果呀？啊，我自己来吧。好，谢谢，谢谢。好，再吃个吧，你吃个洋芋吧。洋芋喜欢吃不吃？吃个洋芋，我给你刀子吧。不用刀子。不用刀。哇，挺甜的。好吃。卖走了，你们。这个梨太好吃了。你们路这个走都是我们这里自产的。看玉米。都是我们这里自产的。你们这烤的玉米就是好吃。香。吃嘞。那阿姨，像你女儿这样远嫁，你想不想她？想，她2年才回来回家一次。2年回家一次啊？每年过年不是要回来吗？每年过年都要回家。回来不止，不一定哦。 4个人要4万块钱。那开销太大了。因为回来要拎东西啥的。是。对吧？大了，太大了。你以前的小娃娃还不要饭票，是吧？哦。开车回来又开多远？那也有2000多公里吧？有。啊。多了。我都在那里待了2年半。那你平时有多想呀？想，多想。有多想？那我一时半想变啊。想得流不流泪水？流啊。流啊。第4年我就流泪水了。对啊。那还，这应该是正常的。我只个女儿。只有1个女儿啊？孩子就1个吗？3个。哦。 3个的。2个儿子。 2个儿子，1个闺女。哦，所以说还舍不得啊。是。那大叔想吗？他耳朵不行了。他耳朵。你看背也驼了。我知道。前2天我拍视频。背也驼了。他走路不是这样。就是有点弯嘛。就是我们2个都70多了。70多了。哎呀，那你这个。后来我们还盘了这么一大片田呢。这全是你家的？从这里到那里都是我的，我盘了这么。那挺厉害的。这么大的4球。那你这个身体看起来还挺健壮。是。挺好的。身体好。是。我吃的，我春节吃了1包玉米了。你吃了多少个啊？我吃了1个了。吃1个？要多吃1个。我这吃了2碗饭，又吃了1个。2碗饭，吃大碗还是小碗？吃大碗。大碗啊，那挺厉害的。是。大叔这个看起来身体也挺好的。他背弓了。腰椎盘突出。腰椎不行。腰椎不行。听得懂我们的话吧？我能听得懂。他听得懂。对。你们的话也我们都听得懂。都听得懂。四川人的话也听得懂。四川人的话也听得懂。你们这边挨着四川？讲的话就是有好多人都听不懂。对。他这个还挺红的。好吃。米煮最好吃。好吃。
这个是开玩笑啊，要付本钱，付成本的啊。不用付，要付，不用付。跟你开玩笑的，必须要付啊，因为这个从播种、施肥、除草，是吧？要搬回来要烤，就是，它的工序太多了。工序太多。我们这卖的便宜，啊，我们卖的便宜。对，我都在荷兰待了2年半，我给他大那个孩子带了上头的时候我才回家了。这样子啊？但是这个娃娃都现在又考高中了。就是你的外孙？我的外孙今年考高中了。哦。我都又没去过了。哦。他生2个孩子，我都去了。是吧？我去，我还给他带孩子。我北京、天津、上海、大连，到处他都把我拖了穿过了。带孩子是不是最开心的事儿？最开心了。但是我把老伴丢了2年多。哦，就是你让他一个人在家里面。他不去，他去了3个月就回家了。去了3个月啊？就回家了。不适应那边气候是吧？不适应。河南那边属于中原，比较热。一热太热，一冷太冷。对，最好的地方是你们这个云南。我们这地方，我们云南是4季如春。是，还有这个这个县城呀。还有县城。永胜县。永胜县。它也是就是很凉快。就是啊，2100多的海拔。我们这里来旅游的，我们是大理、丽江都是好地方。对对对。你们穿过了没有啊？在整个地球上也很有知名度的。很好，这里都很好。太好了，关键是。但是我们这里吃的便宜。便宜嘛。吃的也便宜，但是4季如春。但是像这些水果都是我们这里都产。生意还挺好的。2子吃3个。都是买玉米吃的。一共挑吧。快又要下雨了。天空黑暗。不会下。我闺女这样跟我说。她说妈妈，他们发视频了，爸爸你那个让你卖玉米，他们都买到吃了。你发给他给他发视频了，他看了，他听见你这样一说，他饭都吃不下去了。饭都吃不下了。就是你女儿看过我这个视频了。是啊。对。你人太好了，你跟大叔人太好了，你们当地这边人很多人都挺好的。是啊是啊。你看你那天还送水果我吃。就是啊，他就是这样说的。我说让他3毛钱，他都要过给我。我一般我都零头不要人家的。是，但是你种一点菜不容易，零头是多少就能多少，就是说这个又不像那个，这个都可以扫出来的。是啊。是不是？是包裹干嘛来？对。他中午就给我打电话了，他就跟我说了。他都一般他都发过来我，但是我都不会发。这些都是他买来给我的。阳光哪里去了？小冯的。这都是你们村里的人。都是我们一个村的。都打招呼啊。你看现在他们都散步了，在散步。就是全部都在散步。那你们晚饭吃的还比较早啊？我们吃的早，我们吃了6点钟，6点钟吃了，差不多吃。5点。5点钟吃了。一天3顿饭吗？1天3顿，我们都吃3顿。那挺身体挺好的。早上一顿嘛。早上一顿。中午。早上一般吃这个馒头。早上吃馒头，稀饭。稀粥。中午就吃炒菜呀。吃炒菜，吃饭。干饭。晚上也吃，我们都是吃。一般。饿了再吃点这个夜宵，烤点土豆，烤点玉米。就是。哎呀，那挺厉害的。你们主吃不少。这个就不要了。阿姨，这个不要了，我吃了这个就很好了。这个不要了。要就拿走吧。我到时候需要的话，到你这里来买就行了。到阿姨要给玉米啥的。太客气了。
不可惜。我们都怕弄胖啊，还得。湖北的、河南的都有啊，河北的都在我们这里，俺家的好多都，人家都不想回了，是吧？阿姨，我都是光棍，我出来就是想找一个这个对象。你不能说谎啊！我不说谎，你不能唬我。我都是实打实的，不会唬你的那个阿姨。你当地你如果有合适的，就帮我这个牵个线。好吧，是吧？好吧，有没有啊？有啊，有啊，多得很。那你看我这个人靠不靠谱？靠谱啊，靠谱啊。但是你说不想，我有点不相信，没有找对象。我真的是单身哦。你现在有家了？光棍哟。真的，如果要是我不是光棍的话，我就不会出来了。我就在家里好好的种地啊，是吧？这个家庭里弄一弄，是不是？就是因为单身光棍才出来。阿姨，你这衣服穿少了。是。你脱衣服。咳嗽。感冒了。太辛苦了。对。老师。这边大叔还在烤啊。找阿姨这买了点菜，他送了我点菜。不用了，阿姨，你慢慢忙。不是，谢谢你了。你那里不好啦。好了，谢谢你了啊。下次再过来买。那吃了又来啊。记着帮我介绍对象。好吧。很多呀。真的假的呀？那我很多网友都是单身男孩子。大叔，慢慢忙。好，谢谢啊。好。吃饱喝足，一觉睡到明天的公鸡屋哇哇乱叫。亲爱的朋友们，这一路好心人真的太多了，这阿姨他们太好了。今天蚊子就少了很多其实有很多网友朋友发信息说帮忙介绍对象看样子很多网友朋友单身了，到底有多少？其实只要你稍微基础的资料是吧，发到评论区，机会肯定是很大的机会靠自己去创造的。废话不多说，文化人晚安了。